老爷子没出钱，你都出不上，还出钱？拿你的钱，心里钱。我大伯又出钱又出力啊！煎一次撒一次盐啊，可以多放一点咸鱼腊肉，老铁们，咸鱼腊肉就是鱼，你可以多放点盐，没事的，只要不放太咸。多放香菜，少放盐，脑子不能吃太咸。不谈家事啊，不谈家事，没意思。我们聊点直播的问题，好不好？就是他们说那个桥洞底下，说惠州那边、东莞那边不能播呢，是怎么个事儿？有没有老铁知情的？说来让我开心一下。就是说日结哥那边，我刚刚在买菜的时候，有人在我这边讲了，不知这个消息是否准确啊？你们知道吗？有没有人知情呢？茉莉花真好喝，谢谢姐姐点赞。天天都在播，偶尔人多赶一下啊、哦。那刚才有人在直播间讲的，我还不太清楚。星星点灯照亮我的前程，像你的光。那你们说，如果说真的桥洞底下不能直播，嘿嘿，那你说我去长沙还有意义吗？鱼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实在不行我往青海那边去捡铁去吧。反正也没园子，待在家也没园子，出去也是没有园子，出去可能还会好一点。就这么想，那大不了把车卖了，回不来的话，当废铁卖了。来花园，我俩卖腊肉。首先我不了解你，你现在流量都不行。今天公交车满月，哦，公交车。首先，星星点灯，我们不熟悉，你很少在我直播间互动，我不了解你，而且我的粉丝基数少，带货可能带不动，啊。我这么说你能理解吧？带不动啊，怕耽误你了。
今天的回语怎么这么少啊？